想象一下，你是一名考古学家，正在发掘一座古老的埃及陵墓。你的心因期待而加速跳动，但里面没有法老，也没有黄金，里面躺着的竟然是一具完美保存的猫咪木乃伊。这是为什么？为什么一个文明会投入如此多的精力，将猫咪一的王般的立于安葬？今天我们将一同踏上尼罗河畔的路程，解开古埃及最毛茸茸的谜团之一。我们将探究一只普通的捕鼠者如何水变为活生生的神明。相信我，真相远比你想象的要精彩得多。要理解这段历史，我们必须回到最初。古埃及是一个农业文明，它的生存和财富都依赖于谷物的收成。然而，谷物总有天敌、老鼠和海鼠，它们能会调整个粮仓。就在此时，我们的主角登场了。他体型较小，却凶猛敏捷，效率良人。他就是猫。最初，这只是一种互惠互利的关系。猫咪得到了脱手客的得食物，而埃及人则获得了储存的保障。但很快，一切都变了。我们今天就来聊聊猫咪的故事，看看它们是如何从一个不属能手，一步步走上神坛，成为备受崇拜的神智的。而这故事的开端，就得从他们作为不可或缺的守护者这一角色说起。不妨把时间拨回古埃及文明鼎盛时期。古埃及文明的兴衰几乎都与尼罗河及其每年丰沛的收成息息相关。那时，人们最珍贵的财富不是金银珠宝，而是赖以生存的粮食。这些粮食被小心翼翼地储存在巨大的粮仓中，它们不仅是全国人民的口粮，更是支撑整个国家经济命脉的基石。然而，这份宝贵的财富却面临着一群来势汹汹的敌人，成群结队的老鼠，硕大的黑鼠，它们能够轻而易举地毁掉一年的收成，让人们颗粒无收。此外，还有那些独行知名的蛇类，它们也钟爱在温暖潮湿的粮仓中安家，对人类的生命安全构成巨大威胁。就在这危机关头，一个看似娇小、毛茸茸，实则无比搞笑的捕食者猫登上了历史的舞台。最初，这不过是一种基于生存的务实合作。猫咪来到人类身边，并非是为了寻求爱抚与关怀，而是被粮仓中取之不尽的鼠患所吸引。那对他们而言，简直是唾手可得的美味。而古埃及人也很快发现，这些小家伙简直是上天赐予的最完美的守护神。猫咪的作用远不止捕鼠那么简单，它们守护的是每一个家庭的生命安全和赖以生存的根基。它们就像一道活生生的屏障，将饥饿和瘟疫挡在了古埃及人的生活之外。正是这种五阶守护者的地位，为他们日后走上神坛，被封为圣职，奠定了建世的第一块基石。然而，很快地，仅仅依靠使用价值，这种关系很快就显得不足了。古埃及人是一个极其善于观察的民族，他们渐渐地在猫身上看到了远超部署工具的深层价值。他们被他们那种与生俱来的优雅深深吸引，猫的每一个动作都精准、流畅、无声，
宛如一场精妙绝伦的舞蹈。他们斗力不济的性格也被受推崇，与构不同，猫更像是一种平等的伙伴。他们选择与人亲近或保持距离，而非一味顺从。当然，猫咪强大的母性光会也令古埃及人无比动容。他们在保护有在时，那种既凶猛又温柔的姿态，成为了古埃及人心中守护家园与亲情的完美象征。他们爱干净的天性，那双深邃而神秘的眼睛，以及夜间无声无息的熟悉身手。这一切特质都让猫在众多动物中显得格外超凡脱俗。在人们眼中，它们不再仅仅是普通的野兽，更是完美品质的化身。这份深深的赞叹与崇敬，正是猫咪最终走向神圣地位的第二个重要里程碑。说到猫咪的驯化，有一个非常引人入胜的事实：不同于狗，人类为了驯化狗，付出了数千年的努力，有意识的训练、繁殖，并让它们臣服于人类的意志。然而，对猫而言，情况却大相径庭。可以说，猫咪是自己驯化了自己，不是人类把野生的猫科动物带回家，而是这些野猫自己发现与人类为邻简直是好处多多。试想一下，古埃及的谷仓简直是老鼠和耗子的天堂，而大量啮齿动物聚集之处，对捕食者而言，不就是一顿现成的丰盛大餐吗？猫咪只是顺势而来，加入了这场盛宴。人们发现这些猫咪是免费且极其高效的害虫防治员，自然也就没把它们赶走。于是，这种独特的伙伴关系就此形成。这不是一种从属关系，而是一种互利共应的合作。而正是这种独立伙伴的地位，是他们主动选择了人类，而非反过来赋予了猫咪在古埃及人眼中一种特殊的光环。它们不是被奴役的，它们是盟友。正是猫咪这些都有的特质，母性的关怀、优雅的姿态，以及不惜时的迅猛与果决，使得它们逐渐被古埃及人赋予了神性。在古埃及人眼中，世间万物都体现着神圣的秩序，而每一种动物都蕴含着神灵的某种气息。从细心呵护有在的母猫身上，人们看到了家庭守护与繁育的象征。它在黑暗中无声且知名的捕吸能力，使它成为地狱邪灵的理想守护者。因为古埃及人相信夜晚有邪灵四处游荡，甚至连猫咪的咕噜声也可能被解读为一种带有魔力的疗愈指引。猫咪由此成为了一个活生生的护身符和吉祥物，它的存在能够驱邪避恶，为家中带来和平与安住。它从一个普通的动物蜕变为一个神秘的圣灵，连接人介于神界的使者。这种从实际用途向精神象征的飞跃，无疑具有深远的意义。接下来，我们将目光转向古埃及神话中最著名的女神之一巴斯特，也称为巴斯特。起初，巴斯特是一位令人敬畏的强大神祇，她常被描绘成一头威严的母狮，象征着太阳那炽热、狂暴且具有毁灭性的力量，同时也代表着战争与复仇。他曾是法老的守护者，也是下埃及的守护神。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
以及猫咪在埃及家庭中越来越受欢迎，这位女神的形象也开始悄然发生变化。她那凶猛的性情逐渐变得温和，取而代之的是更加居家友善的品质。大约在公元前1000年左右，巴斯特的形象完成了彻底的转变。她开始以一个拥有假毛头部的女性形象示人，摇身一变成为了家庭、欢乐、音乐、舞蹈以及女性之美和生育能力的守护神。她最终成为了全埃及最受喜爱和尊敬的女神之一。从凶猛的牧师到温顺的假毛，巴斯特形象的这一演变，完美地折射出猫这种动物在古埃及人心目中地位变迁的漫长历程。然而，这并不意味着巴斯特女神就彻底失去了她的野心。在埃及神话中，魔物界有练习，众神也常常拥有双重性情。巴斯特与赛和买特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赛和买特就是他最初的原型，那位威严的狮头女神。她象征着太阳毁灭性的惩罚力量，以及疾病与战争能够将瘟疫降临到埃及的敌人身上。巴斯特和赛和买特本质上是同一枚硬币的两面，一面是温柔发出鼓励声的假毛，另一面则是凶猛知名的捕食者。巴斯特是带来温暖与生命的太阳，而赛和买特则是灼烧与杀戮的太阳。这种双种赏叶完美地反映了猫咪本身的性格。前一刻它可能是温柔、热人、恋爱的圣灵，后一刻却能化身为无情的吸收。猫咪与这位强大而威严的女神之间的联系，进一步巩固了它们在古埃及的神圣地位。因为惧怕猫咪，就等同于惧怕众生的女火。随着时间的推移，这种联系变得如此紧密，猫不再仅仅被视为一种象征，而是被尊封为巴斯特女神在尘世的活生生化身。无论是法老宫殿里的龟猫，还是贫苦农家部属的假猫，每一只都被认为承载着一部分神圣的本质。如果有猫选择在你家安家，那被视为莫大的福气。这招是招巴斯特女神亲自将你的家族纳入了她的庇护之下。谋反猫咪则意味着对女神的极大不敬，可能会给谋反者招致可怕的灾祸、疾病和不幸。猫咪被唯一最好的食物常常是鱼和牛奶，这在当时对许多人来说都是一种奢侈品。它们被允许随意安歇，自由自在，不受任何约束。实际上，埃及人的家宴燃成了一座神庙，而家中的猫咪则是活生生的圣像。这一步再是单纯的尊重，而是真正的发自内心的崇拜。对猫的这种神圣化，自然也深刻影响了当时的法律体系。猫咪崇拜只盛行，使得对它们的保护上升到了国家法律层面，甚至出现了极其严苛的法律，旨在保护这些动物的生命和福祉。其中最著名也最令人真良的一条法律规定，杀猫者处以死刑，无论是有意还是无意。希腊历史学家希罗多德在《有利埃及》时曾记载了一个他亲眼目睹的事件。一名罗马士并不慎误杀了一只猫，愤怒的人群随即暴动。
尽管法老王试图安抚民众，但他们只若罔闻，当场将这名士兵活活撕碎。希罗多的还记载，在发生或在世，埃及人会首先冲进或长抢救猫咪，甚至不惜放弃自己的财物，更顾不上自身安危。对他们而言，失去家园的悲剧远不及神圣动物的死亡。这足以说明猫咪崇拜在整个民族意识中根深蒂固的程度。再说古埃及人对猫咪的深厚崇敬，这又是一个令人两叹的传统。当一个埃及家庭的家猫去世时，那可真是天大的悲剧，整个家庭都会陷入深深的哀悼之中。为了表达这份悲伤，家里所有成员，无论老少，都会举行一个特别的仪式，剃掉自己的眉毛。这个标志非常显眼，人人都能看得出来。如果你在街上看到一个没有眉毛的埃及人，你立刻就会明白，他家里发生了悲剧，他们的猫咪去世了。这种哀悼可能会持续好几周，直到眉毛重新长出来。这个习俗在我们看来也许有些奇特，但对古埃及人而言，它却承载超深远的意义。这不仅仅是一个形式化的仪式，更是对他们视为家庭成员，甚至是生命新时的猫咪发自内心的悲伤与尊重。失去一只猫，在他们看来就如同失去了神灵的庇护，而剃掉眉毛正是这种内心巨大空虚的外在体现。猫的母奶一直做起源于古埃及人对猫身形的信仰，以及他们拥有永恒生命的观念。对古埃及人而言，死亡并非终结，而仅仅是通往另一个世界——鸡鸣界的过渡。为了让被他们称为卡的灵魂能够永生，必须保存其尘世的躯壳肉体。母奶一直做正是为此目的而存在。起初，这项复杂且昂贵的程序只有法老和高级贵族才能享受。但随着毛崇拜的日益盛行，埃及人开始相信，他们这些毛茸茸的宠物也力应获得永生。他们相信，通过保存毛的身体，就能确保他们再来世过上述味的生活。更重要的是，他们希望猫咪会因此心存感激，即使在死后，也能继续守护他们的家人，成为他们在巴斯特女神面前永远的守护者。因此，猫的母奶异化成了一种普遍现象，不仅富人，就连普通百姓也愿意倾尽所有，只为让他们的宠物安然步入永恒。那么，这个对毛的崇拜究竟达到了怎样的规模？言语难以尽数，考古发现才是最有力的证据。考古学家们发掘出了整座亡灵之城，那些规模宏大的墓地群，竟然全是用来安葬猫的。想象一下，绵延数公里的地下墓穴，从地板到天花板，每个壁龛都塞满了猫咪的木乃伊。最著名的此类毛木的发现与布巴斯提斯和萨卡拉，其中布巴斯提斯正是毛女神巴斯特崇拜的中心。据估计，布巴斯提斯埋葬了数十模之猫。19世纪末，人们在那里发现了数量2人的毛木乃伊，多到什么程度呢？他们甚至被直接装上船，运往英国用作废了。这听起来或许有些邪毒，但却恰恰凸显了这种现象难以想象的规模。这绝非个别现象，
而是一个持续了数百年的庞大产业亚细。那么，动物母奶衣的制作过程究竟是怎样的呢？它的制作过程与人类母奶衣的制作方式两人底相似，只是在细节上有所简化。首先，通过体表的小切口取出动物的内脏，一组制式体腐烂。接着会将动物尸体放入一种特殊的天然碱盐泡碱中进行数周的完全脱水处理。尸体完全干燥后，为了保持其原有的形态，会用亚麻布或纱字填充其体墙。最后一步，也是最具标志性的阶段，便是过尸。母奶衣会被小心翼翼地用数十米长的亚麻绷带层层缠绕，这些绷带往往还会浸泡着树枝。有时，为了在来世中获得庇佑，人们会在绷带层之间防止一些带有神秘力量的护身符。对于那些最珍贵的母奶衣，甚至会专门制作会有猫咪面孔的彩绘纸浆面具，并将其去提案放在拇指甚至请通知的士官中。这一切都充分表明，古埃及人对动物母奶衣的制作过程是抱着极其严肃和憧憬的态度的。接下来让我们来揭露一个流传已久的美丽神话吧。面对眼前这些壮丽的景象，人们很容易想象，这成千上万的猫咪母奶衣都是备受主人宠爱的家猫。它们度过了长寿而幸福的一生，最终被深爱它们的主人隆重安葬。当然，这样的情况确实存在，尤其是在早期。然而，现代研究解释的真相却远比这更为残酷和现实。在这些墓葬群中发现的大部分猫咪母奶衣根本不是假养的宠物。至此，这段历史展现出截然不同也更加阴暗的一面。当我们深入探究这场盛大崇拜的幕后时，人们心中那份对猫咪的普遍温情和爱意便开始出现裂痕。原来，神话背后隐藏着残酷的另一面。事实上，古埃及存在着专门的寺庙农场，在那里，猫咪被大量饲养，专门用于祭祀。这些农场本质上就是生产这些神圣动物的流水线。布巴斯提斯城作为巴斯特女神崇拜的中心，每年都吸引着来自埃及各地的数十魔朝圣者，而每一位信徒都认为有意向女神献上祭品。对于一位毛性女神而言，还有什么比猫咪本身更好的礼物呢？寺庙的祭司们很快就意识到这是个多么大的商机啊！于是他们开始大规模地繁殖小猫。招生者们从他们那里购买活猫或者已经制作好的猫咪母奶衣，然后先给寺庙。这无疑是一个庞大且利润丰厚的生意。数百万人的爱与信仰催生了一个完整的产业。这个产业正是建立在这些神圣动物的生育嗣之上。本质上讲，猫咪成为了商品，即便它们被赋予了神形。现代科技让我们的异物虚破坏这些古老的包裹物，就能洞悉其内部。通过 X 光和 CT 扫描技术，科学家们对数千具毛母奶已进行了深入研究，而这些研究结果却令人大为震惊。绝大多数被研究的毛度非常年幼，
其中大部分只有2到4个月大，极少数毛能活到1岁以上。更令人不安的是，扫描结果还揭示了它们的死因。许多毛的颈椎骨折，它们并非以某种残忍的意识被献祭，而是被直接扭断了脖子。这种快速、高效、大规模的操作，简直就是流水线式的生产。有些母奶衣甚至完全是赝品，果布里只包裹沼鸡跟骨头，甚至只是一些碎布。祭司们也毫不避讳欺诈，向朝圣者出售空空如也的果物。这一骇人听闻的真相彻底颠覆了我们对古埃及巴斯特女神崇拜的传统认知。但即便如此，猫咪在古埃及遗嘱和日常生活中依然无处不在，它们的形象随处可见。在贵族墓葬的壁画中，我们能看到猫咪坐在主人椅子下方的场景，这象征着它们即使在来世也扮演着守护者和伴侣的角色。它们也被描绘盛在尼罗河畔的灌木从中不息飞鸟，这凸显了它们的天性。考古学家们发现了无数的猫咪雕像，它们有青铜、石头或彩陶制成。它们在神庙中被用作供奉品，在家中则被当作护身符。猫的形象也装饰着家具、镜子、乐器，当然还有珠宝首饰。佩戴毛形护身符意味着获得巴斯特女神的庇佑，获得抵御邪恶的保护，并为生活带来欢乐和丰饶。猫不仅仅是一种动物，更是古埃及文化基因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我们必须明白，尽管猫咪被封为神明，但它们并非只是冰冷、遥远的崇拜对象，它们更是真正的伙伴，被视为家庭中的一员。这一点从大量描绘古埃及人日常生活的壁画和文物中可见一斑。在这些壁画上，我们能清楚地看到主人轻抚猫咪与它们玩耍的温馨场景。它们甚至拥有专属的名字，例如 Nedjem， 意为可爱或愉悦。甚至还发现了一些纸莎草纸卷，上面会有讽刺漫画，将猫咪描绘成人类角色。例如一只毛奴仆正在服侍一位老鼠贵妇。这足以说明古埃及人珍视的不仅仅是猫咪的神圣地位，更是它们活泼生动的个性。他们将猫咪视为有独立性格的生命，而非仅仅是神灵的载体。这种温暖、私人的情感连接与宏大、幼时甚至残酷的宗教崇拜并行不悖。这个延续了近2000年的猫咪崇拜，为何最终走向了衰落呢？这么从古埃及文明的终结说起，它的衰落也意味着猫神信仰的式微。埃及现时被波斯人征服，接着又被亚历山大大帝率领的希腊人占领。公元前30年，它最终成为了罗马帝国的一个新生。新的统治者带来了他们自己的法律、传统和圣旨。尽管罗马人对许多地方信仰持宽容态度，但动物崇拜在他们看来确实野蛮而古怪的。随后，基督教时代来临，这种新宗教宣扬都一震身，并将所有旧神视为虚假的偶像，把他们的信徒称为异教徒。巴斯特神庙和其他众神殿被摧毁或被改建成了教堂。
动物崇拜被视为一种罪孽，猫咪的神圣地位从此彻底消失，它再次变回了寻常的动物，一个捕赎者。尽管古老的信仰依然消失，但埃及猫的遗产却至今已然鲜活。可以说，我们整个现代世界对猫咪的这份情有独钟，很大程度上都要归功于古埃及文明。正是因为猫在古埃及地位崇高，它们才没有被捕杀，反而受到了无微不至的保护。腓尼基、希腊和罗马的商人与水手在船上亲眼见证了猫不杀老鼠的巨大作用后，便开始秘密地将它们从埃及运走，尽管这在当时是法律命令禁止的。就这样，埃及猫开始了它们横扫地中海，进而席卷整个欧洲的胜利之路。事实上，如今生活在我们家中几乎所有的假猫，都是当年尼罗河畔那些受人崇拜的神圣动物的远亲。因此，他们神圣的国王依然永远铭刻在了他们的基因编码之中。所以，下次当你的猫咪用板密的眼睛高傲地俯视你，或者一直歧视地喵喵叫着要事无事，不妨回溯一下它的历史。想想看，它的祖先不仅仅是普通的宠物，它们曾是活生生的神明，它们受到法老王法律的保护。为了它们，人们甚至会剃掉美毛，不惜投身火海，为它们建造了巨大的陵墓群，并封献了神庙。他们从北魏的捕赎者一路走来，经历了非凡的旅程，最终成为整个文明最强大的象征之一。或许那份身心的傲慢和对自己优越性的认知，真的经过了数千代的传承，融入了他们的血脉之中。毕竟他们拥有这种近乎神圣的权利，而这份权利深深植根于古埃及那段深邃而神秘的历史之中。但整个故事最令人真亮，也最具颠覆性的时刻，莫过于当我们意识到这些祭祀规模之大时。试想一下，在19世纪末的埃及，人们发现的毛母奶，一数量之巨，仅仅一厨一只就约有30万具，多到根本不知如何处理。结果呢，他们被装上船，运到了英国，作为农田的废料。整整几船曾被视为神圣的动物，就这样被磨成了粉末。至此，那副关于全民爱猫的天元牧歌使画面彻底崩塌了。没错，古埃及人确实崇拜猫，但他们的信仰却催生了一个庞大的产业。前往巴斯特女神庙的朝圣者需要献上祭品，而最好的祭品就是毛母奶衣。这简直就是一门车头车尾的信仰生意。祭司们大量养殖猫，将它们杀死，织成木乃伊，再出手给虔诚的信徒。X 光片证实，这些被织成木乃伊的猫，绝大多数年龄都不到1岁。这与其说是对心爱宠物的敬意，不如说是一条流水线式的献祭。这一发现彻底颠覆了历史学家们对这种毛身崇拜本质的理解。原来，爱与敬畏竟可以与残忍和商业如此紧密地交织在一起，真是割除人医疗的转折啊！那么，对古埃及人来说，毛到底意味着什么呢？它意味着一切。它是使用的小帮手，保护着他们的庄稼。
她是家庭中备受宠爱的成员，她是女神的神圣象征。而如今我们更知道，她也是为了信仰而被大规模献祭的牺牲品。这段历史远比我们乍看上去的要复杂和多面得多。感谢您观看本期视频到最后。如果您喜欢这次古埃及之路，并且从中了解到了新的知识，请务必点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以免错过更多历史的未解之谜。那么现在，我想问问大家，你们认为古埃及人那种根深蒂固的信仰，是否能够为如此大规模的动物显基行为找到开脱的理由呢？请在评论区写下您的看法，我会非常期待阅读。